爸，这不是真的。嘿，高福回来了。高福，那我应该，我要对付他，我要对付他，来抓住我。好的，我要对付他，我要对付他。好的，我不是叫你抓住我的吗？哦，他干嘛还回来？你看看他长得跟刀疤一样。你为什么还回来？辛巴，我和那件事完全无关，你不属于这里。求求你，我恳请你的原谅。爸爸，拜托，请听他说。别插嘴，你第一次到这是要求我的评断，我现在要宣布了，放逐出境。背叛欺骗，从未用真心去面对朋友。他背叛用爱人欺骗受伤，他从未想过他造成伤害。他个性完全欺骗受伤，从未用真心去面对朋友。他背叛他从未想过他造成伤害，他心中只有恨，他出生只为复仇。让他走，让他活，让我们却无法忘记这伤痛。背叛欺骗，他背叛欺骗，他背叛